朝代。从感情上来说，明朝是由汉人推翻蒙古人建立的朝代，血统纯正，支持者自然少不了。但有人却认为明朝皇帝大多昏庸，不理朝政，反对者也不少。从经济上来说，明朝时期商业繁荣，出现了中国早期的资本主义萌芽。很多历史学家认为明朝经济开放发达，但也有很多人却说明朝时期财政常年亏空，国家远不如清朝时期强盛。对历史感兴趣的网友，往往一谈到明朝就争论不休，相持不下。今天欧阳要来跟大家讲一个故事，会彻底改变你对明朝的一些看法。明朝自1368年正月初四，朱元璋在应天南京称帝，建国大明，到1644年李自成攻入北京，建国大顺，明朝在历史上共存在了整整276年，不算长也不算短。有意思的是，从1636年皇太极改国号为清开始算起，到1912年1月1日宣统帝复议颁布退位诏书，中华民国宣布成立，清朝统治中国的时间正好也是276年。相比较而言，明朝国土面积不如清朝广阔，在末期的时候朝政混乱，官员贪污腐败严重，并最终在农民军起义和清军的夹击下覆灭。但是还是仍然有不少专家认为明朝要比清朝要强上百倍，这到底是为什么？原来这些秘密都藏在一张叫万国图志的世界地图里。1601年1月24日，一个名叫利玛窦的天主教传教士来到北京，他是天主教最早来到中国的信徒，也是第一位阅读中国文献、对中国典籍研究的西方学者。利玛窦向当时的明朝皇帝明神宗朱翊钧送上了包括圣经、大西洋提琴等在内的共16件贡品，样样新奇精美，其中一件便是一幅被称为万国图志的世界地图。当时利玛窦把这幅万国图志献给明神宗，主要是为了讨好明朝皇帝，好给他在中国传教行方便。只不过皇帝对西方宗教完全不感兴趣，但看到这些礼品，明神宗朱翊钧倒是好奇得不得了，尤其对那幅万国图志更是格外喜欢。太仆寺少卿李之藻想要根据这幅万国图志绘制成一幅新的中国版本的世界地图，明神宗对此十分支持，并在1602年成功绘制了坤舆万国全图，和现在的世界地图十分接近。如今坤舆万国全图现存6份，一份在梵蒂冈，一份在美国，日本拥有3份，法国有1份，南京有1份。虽然是临摹的赝品，但也是南京博物馆的镇馆之宝。李之藻绘制的这幅世界地图是中国最早的彩绘地图，并根据当时明朝皇帝认为明朝是世界上最强盛的国家的思路，把中国画在了世界地图的中心。对此明神宗十分满意，他改变了欧洲为世界中心的格局，开创了中国版本绘制地图的先例。有了这幅世界地图，明朝也开启了像西方那样的大航海时代，让明朝人可以摆脱井底之蛙，睁开眼看清了世界之大。在朱翊钧允许之下，坤舆万国全图在国内广为流传。对于明朝大部分的知识分子来说，利玛窦的地图是可笑的，他们只当这幅图是一部神话传说，也许在他们看来这就和山海经差不多。但也有一些知识分子，例如徐光启等人，在对这幅地图进行研究之后，开始对以往接受的天方地圆的世界概念进行反思，最终接受了地球的概念。利玛窦形容明朝的人看到地图时的表现，当他们头一次看到我们的世界地图指示，一些没有学识的人讥笑他，拿他开心，但更有教育的人却不一样。特别是当他们研究了相应于南北回归线的纬线、子午线和赤道的位置时，至此他们对欧洲有了更高的评价。可以说当时的万国图志或者坤舆万国全图在明朝是有着一定的学术地位的。明朝的皇帝虽然都被认为比较平庸，但这却恰恰是明朝被很多人称赞的原因。这其中牵涉到国强民弱和国弱民强的一个政治悖论。